哈哈，今天教大家画个简单又好看的风景小画法。首先准备好要用到的小句句哦，另外再准备一张打好稿的小纸纸，贴好小胶布就可以。清水打湿纸面，第一步用天蓝色上天空部分，转圈圈的方式画出云朵背后的部分吹干。第二步颜色用绿色上山体下面部分，再用蓝紫色加出投影跟细节，再点亮一下山顶部分就可以。第三步下面部分可以整体上一层底色，方便下一步画细节。第五步树林就是用点点的方式画出树的形态，每一个树的变化都不同，颜色也是有深浅变化的，不信你试试。再画一些小小的树干，很简单。第六步草坪部分可以整体再加深一层，再加出小草形态，都是很随意，不要画太整齐哦。第七步河边部分加出树林反光部分的投影，再加出水里的小细节纹理，这样更好体现效果，加点反光部分就可以。最后看看效果吧，这种风景你可喜欢？学会了双击哦。